那请问一下你们品牌的客户层是针对哪一个？我们品牌的客户层是针对消费层次从18岁到30岁之间的中等消费者这种群为主。那你们的设计理念是什么呢？我们设计理念就是我们要以最高品质低价钱然后我完美的售后服务来吸引客人。那对于你来说就是你对于你的产品有就是进行一些网络的推广吗？就是在微博上或者微信上你有对他们用这些手机啊或者是电脑的方式去我们平时推广的话主要都是在微博还有一些电子杂志啊，还有一些生活杂志上面都宣传推广的。那你觉得哪一些方法在中国来说现实来说是比较有效的呢？如果是用网络店铺形式的话，是电子媒体的电子媒体方面优势比较强的。但是在实体店销售方面的话，都是一些实物杂志的话是比较好，会更好一点。请问你有那个零售店吗？有的。那你觉得就是用零售的方式，就是本来你会就是比较倾向于用哪一些的宣传方式呢？现在我们比较倾向就是用一些比较网络，就是比较微博这样推广比较多。也是微博。那你觉得对于西方要来中国发展的设计师来说，你对他们有什么建议呢？在这个环境或者文化当中，其实中国是一个多元化的市场。西方过来的话，可能要看一下，是找一下我们中国的东方元素的设计产品，才能符合中国这边的消费。好，谢谢你。好的。